带点呗，你就在这玩呢，那玩具不能在地上玩，非得都叼到床上来。小花花，总觉得哪不对呢？哎，小胖妹，小胖妹，你带着小花花玩的挺开心呀。他老想让我跟他玩，总把那个小老鼠了什么的叼到上面来，有的时候还叼逗猫棍儿。看你胖的一天，给你花花栽了吧，勒着你。哎，小花花，小花花你也喜欢，这来来。玩够了，你叫啥呀？这没有啦，这不是在大王子哥哥那儿吗？没有啦，没有，是不是没有啦？大王子，又叼回来啦！要把小花花叼回来了，可喜欢叼东西了。你是狗吗？来。一二三，呦，这速度，从大王子身上飞过去了，叼回来了，快来，快回来！他玩一会儿，他就会叼回来，然后再让你扔，啊，叼回来吧，快来，这儿，回来，喵喵，快来，过来嘛！真坏，不给我，喵喵，来。那玩够了，来，快来，拿过来！哎呀，真棒！快来，你放这儿了，快来，这拿回来呀！玩具都放一起，不知道玩哪好了。快来，看小纸团，快来，小纸团，这儿，小纸团要不要？已经不爱小玩小纸团了，光有小玩具就能玩好长时间。然后就玩累了就睡，睡醒了继续玩，可逗了。只要我一出去啊，就喵喵喵的跟着，走哪跟着哪儿，啊，出去到处聊闲。思喜不喜欢他，蓝妹也不喜欢他。大脸妹，快来！给你个小球球来。小纸球，那可喜欢玩这些东西了，又叼走了，这就是一只狗呀。